南海议题仍是会议的核心议题之一，双方就此坦诚交换意见。王毅表示，要恪守高层共识，坚持通过友好协商管控分歧，积极推进海上合作，维护南海来之不易的和平稳定局面。陈六光则强调，应根据两国高层达成的共识，妥善有效管控分歧，共同推动南海行为准则磋商，使南海成为和平合作之海。就在会议次日，中国海警微信公众号发布消息称，11月29号至12月1号，中越海警开展了今年第二次北部湾海域联合巡逻。这一巡逻每年开展两次，已成为南海地区海上执法合作样板。而在10天之前，和平友谊2023多国联合演习实兵演练在中国湛江举行，越南人民军也派016光中号军舰参演。访问期间，王毅还分别与越共总书记阮富仲、越南国家主席伍文赏、越南外长裴青山会面。越南媒体普遍关注到，在同阮富仲和伍文赏会面时，王毅群提及赞赏越方把巩固和深化中越关系作为越南对外政策的战略选择和头等优先，中国也把对越关系作为周边外交的优先方向。王毅此次访越相关会晤的规格很高，越南政治的四驾马车中有两人会见了王毅，显示越南方面非常重视中国外长的访问。越南媒体认为，王毅此访或是为中越双方更高层级的会晤做准备。